西海口岸，爱嫁给山西，莫讲我卖。阿爸讲去佚佗爱看你，无点是山区，爱高高长。跳落水的去找伊啊，想到银河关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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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我不是特别了解，但是我刚刚在听他唱歌，然后我在一边看着那个词的时候，我就特别想流泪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就是这音乐它本来的一种感染力吧，有一种古老的东西在里面，那种东西我觉得其实是民谣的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元素，特别喜欢你，谢谢谢谢老师。